好了，依然来自一首《爱恨情仇十一年》，送给你们。喜欢点赞转发评论666。回首十一年，十一年前续诺言，烽火连城战红颜，他们甘愿为你下黄泉。梦回灯火月光下，三生石前许情话，黑丝转眼变白发，他们对你不舍得牵挂。第一年他们生死恋，生生世世情不变，或者痴心破天线，他们这本是我的心愿。第二年他们泪明蒙，眼眶杏出寄眼容，两军交战夺皇城，他们血杀一片无抗衡。第三年他们梦已碎，终点没有千杯醉，断翅蝶他妈心憔悴，眼中流出相思泪。第四年他妈心在痛，梅花三弄几场梦，挥笔诉说诀别送，他妈望红颜他妈能珍重。第五年他妈霸天翻，放下美人行千山，分赠许我喝香干，他妈天涯感叹雪儿弯。第六年他妈许承诺，挥笔记在风云册，四许城中许承诺，他妈不忘曾经相爱过。第七年他妈再遥望，曾经美人在何方。第八年心中恨，当初为何捅大任，美人心中太多恨，怎么心中无愧向天问。第九年怎么心已死，遥望曾经江三世，卑鄙小人太无耻，他们雪中古剑把天指。第十年怎么破玄关，七岁六姐最顶尖，轮回多事多香山，他们血情体爱太孤单。十七年怎么说告辞，挥赏离别这城池，漫天雪花喜飞驰，他们这几道我离别时，剑中泪怎么太清澈，洒下当前的城破。爱过伤我痴心过，独往当间流血破，破流寻头奉展翅，横考六姐在今世，手持弯弓射红翅，他妈今生独挽向天翅。烽火连天战中玄，君王泪洒系红弦，江山美人两难全，他妈这就叫做痴心言。好了，一首爱恨情仇十一年送给你们，喜欢点赞转发 OK。